长苏贞昌瞎扯肉品业者很支持，被打脸硬熬带过就没事。今年冠军用的就是莱克多巴胺的美牛。苏贞昌爱将前行政院发言人丁怡明公开造谣业者用莱牛，被告发到警局应讯，还爆发特权争议。莱牛好，无莱更好，无莱更好。绿营被质疑造谣都没事，但只要谁不合中央意，就是两样情。提出根据反毒株，结果苏伟硕医师被查水表。民进党口口声声守护言论自由，却从头到尾大搞双标。我们什么都可以做，因为我们是自由民主的国家。但是如果违法的话，违法的事情会发生这个法律的责任啊。对于造谣生事哈，特别是很显然，不服常理的这样的一个谣言，我想确实是不宜受到言论自由的这个保护的这个范畴。一被问到敏感问题，立法院长讲的有点心虚，尤其更讽刺的是，当自己人跨时空自打脸，证据就是当年的这一张纸。2013年立法院文书曝光，当时在野的民进党立委刘建国受邀言论自由大旗提案，要求受违法第63条中对散布谣言影响公共安宁者，从处罚对象中删除，认为即使是谣言也应该受到自由言论之保障。你如果说那个法案有通过，我们来讲这样可以吗？那个法案有没有通过啊？一个没有通过的法案怎么拿来在这边讲，用现在的事情在做对比，这不是很奇怪的事情？奇怪的恐怕是变来变去的自己吧，更不用说当年刘建国提案响应的人可不少，也不犯当今的熟面孔。总统府副秘书长李俊毅、交通部长林佳龙、台南市长黄伟哲、高雄市长陈其迈、驻美代表萧美琴和屏东县长潘孟安，还有现任立委赵天麟、陈欧珀。如果你想到社会秩序或者社会安全，也应该来处分的哈，这样来处的安全问题，其实都是与时俱进的了哈。啊，昨事定定是今非的，今非昨非也不定是今事。不违法当时的条文，因为现在届期不连续，已经都不存在了。目前也还没有假信息相关新的修法，我认为没有必要再去谈那些已经失效的这些法案。我现在不想回应了，是不想回应还是害怕回应？在野时主张不乏谣言，执政后大转弯严惩谣言，过去所坚持的主张如今民进党通通忘光光。记者姚嘉鼎、陈文月台北采访报道。重点新闻不会消失，只会更强大。